今日喺坑口文曲里公园起步，上去五桂山，落去蓝田。靈實醫院，靈實路轉入去寶林南路，呢度就是調景嶺的舊景處。呢個係機樓室，依家改咗做雜物房。车路嚟到呢度，就开始上山。呢度有条坑，有啲水。过去对面，上去五桂山。好，在这个艇小休了一阵，
继续上山。特别将军澳尖尖那个就是钓鱼翁，前面这个就是五桂山。上面就是五桂山，我们没上到山顶，在个环山径那里过得来这里，继续落山。这里有一个航空的反射器，是以前被啲飞机看来降落去启德机场的，现在都荒废了。好啦，嚟到呢度，呢度上去上去山顶，我哋唔上山顶啦，左手边呢度环山径过去，将军澳卡湾大桥。对面呢个就系照镜环山。就是港田村油塘，那山就是魔鬼山。离开个凉亭，落去蓝田公园，依家开始落雨了。哎呀，我哋行错路啊！依家要行翻上去。下面就系蓝田。